各大修理厂、各个 4S 店里面在广泛使用的一些产品，才是真正的好产品。就像 WD-40，兄弟们，全球化的大品牌，历史已经有70多年了。最早是用于太空科技的，给火箭用的。但是谁又能想到，却被民间、被家庭广泛使用，因为它效果实在是太好了。说稍微夸张一点点啊，只要是跟金属有关的东西，它似乎都能帮你解决到。金属的摩擦、异响、干涩、不顺畅，螺丝拧不下来，喷一下直接就松了。它不仅可以除锈，它还可以防止这种生锈，还可以场景一样非常的广泛。你们家的门，你们家的防盗门，是不是开的时候总有那么滋一声？你就去喷一下就好了。窗户、桌椅、板凳，方方面面，甚至你的密码锁，你的好多那种很多塑料的东西，喷一下一样给你解决，可以除胶，并且，你知道吗？还不会腐蚀，还不会伤害。好吗，兄弟们，真的 WD-40。